OK， 我们今天要做什么呢？我们做这个好漂亮的捕梦网。捕梦网 Dreamcatcher， right？ Yes。Yes， 因为呢，这次我们这次的武汉肺炎的关系，对，所以造成那个我们这个大家都非常的辛苦嘛。Now the period very difficult for our artists。Yeah， so 为什么我们要做这个 Dreamcatcher？ 因为我把我的梦想捕捉回来嘛，因为我的梦想都飘了。要捕捉我们，to catch our dream, right? 对。OK， 那这个捕梦网，要不要跟大家讲一下我们的设计啊？怎么样？我们今天要怎么开始？这个捕梦网啊，是 WBC 比赛的那天，想的比赛的作文的。我们要为什么想它呢？它会做的好大、好漂亮呢？因为它的大小，因为之后我要做一个好大的，在台湾那边做一个差不多5米大的。哦，对对对，在高雄那个。对，所以呢，我们今天要做这个捕梦网。那做捕梦网之前，现在我看前面有很多人吗？哦，好多好多，有943个人。哦，好恐怖啊！对，那跟大家讲，做捕梦网我们要准备什么？或者好，首先准备呢就是 Qualatex 的一如领挑。Yes, we have to make the dream capture. So first, we prepare one six.What's it called? Yellow? Yes. And next、okay. one? This one. No. This one. And what is this? This is Hula Loop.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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这个是 Jeff 啊 ，Jeff 小时候因为吃太多，现在长成这样，要买来干嘛？做减肥用的这样子。不是，这个是我小孩的，我要快点搞定玩他的。Oh, no, this is for, Jeff said that this is for the children. Yeah, for his children. Yeah, this toy from them. And Jeff has to compete as soon as possible because his children is waiting in the hula hoop. Mm-hmm. Oh, 那我们来到这里呢，首先我们是不是要多谢人家？我们要多谢 Colleges 给这个机会，我们来跟大家见面。We very appreciate that Qualatex invited us for this Q-Corner convention.咁呢一個捕夢網，叫做捕夢網㗎，你都聽過講過話，咁厲害啦！我做這個想法咧，當年咧就是因為他要做一個好快速做一個好大的作品出來。就 want to make a big things very short time。係啦，仲要他有一個一定的複雜的太簡單的故事，因為真是拿去比賽的。哦、oh, ，just what very complicated。還有呢，他的變化蠻多的，因為他真的，我真的看真的故宮夢把他的作文做出來吧，所以他變化已經有好多，我也不懂他像我跟怎麼好看不好看。哦、so you want to make a very different in different ways to make very complete look like very complete complicated, but actually.好了 ，it's very simple, right？ 系啦，对，但系咧，佢大家做呢个嗰时咧，做这个东西咧，有一个重点要小心一点嘅，就是它怎么数量是260长条啦，350长条来的，所以会容易破掉的。哦，那我们请继续说，等一下我去讲。好了，等一下呢，我会告诉大家咧，怎么做咧比较不会容易破掉的，因为它破掉就好麻烦啦，要补就麻烦，所以重点是咧，今天的课程里边咧，重点是。怎么把它好容易的绑起来，以不会破掉的 ？OK, just want to teach this way to because make for 260Q or 160Q, right? It is too broken. So just want to tell us how to make it easy to tie to make it more perfect. OK, 咁我哋依家开始啦，好不好 ？OK, 好，开始啦。准备开始了吗？好。如果现场有任何问题，可以用我们。有国语可以讲，广东话可以讲，英文可以行的。广东话、英语 ，English and、国语的。哦，帕萨泰够带呢，泰尔也行。泰尔好厉害的。International. We are very international. 好，先拿一根，一个啦，这个样子，吹嘴强一点点。我现在这个圆圈里面已经定好了不同的
危机了。做这个圆圈呢，好简单的，你可以先量好每一组的强度，再把它弄成圆圈。嗯哼 ，OK，just in mini max here must be the first. Yes. So you have to just how long it is first, and you to design how many balloons you need in this hula loop. 好，还有可以的，先用那个直径型拍3.1C Okay. 太强了，忘掉了。就是来 you have to know how long it is first. Yes. You can use this how long and pi 3.1415. Okay, nine. Can say 2 hours. 2 hours. Okay. Okay. To judge how long it is first, and to separate many different parts and mark first. 好，看到吗 ？Mark first. Okay. 好，那做了这个呢，重点哎，我反过来比较好看的。先做一个，因为这篇我们会做一个月亮型的布纹网。Yes, we make the shape is a moon shape. Moon shape. 它的开好了，不用头跟尾连住的，它是分开的。The first point and the end first is not the same point.再来了，就是所以呢，它可以竖，可以不远景的垂准的，只不用头尾刚好连住就好了。等一下我会告诉你，大家看看头尾是连住的样子是怎么样的。OK, just for demo the wind check first. 好，好，开启了，好，开始了。来一个，欧洲的红姐姐，好，再来。这个用头皮，这个印记忘记了。行，好，再来了，你把它弄圆一点点，把它压一下，圆圆的。Make it very very soft first, soft. 好 ，OK， 这是 mark。The second mark here， 第二个那个它有那个做记号的地方。好，再来了，用球皮绑起来，千万不要用气球。Okay. Use a new balloon, without inflate to tie here. Do not use the balloon to tie itself.师傅，我问你啊，你做这个捕梦网做完以后，有梦的比较好吗？有做过美梦吗？我每天也做美梦。怎么会做美梦？啊、你今天做梦见什么？对，我做这个美梦啊，是身体健康就好了。身体健康，现在身体健康。对，也不能太想太多了。好，再来了，要是一样的，一二。做这个袋子大约20分钟就做完了，好快的。Jeff says that he makes this Dreamcatcher about 20 minutes can finish it. 看一下留言，好，有什么留言呢？看一下哦，有人说好开心，听到国语了，叫我们多讲点国语啊。好啊，我有国语吗？我说国语他，我不是说国语，他听不懂吗？糟糕了，糟糕了。哦，苏欣还帮忙在上面翻译，说我们讲的话给上面的人听。谢谢苏欣，谢谢苏欣啊，真的谢谢苏欣。苏欣马来西亚还好吗？苏青关心你一下。对，真的全世界呀，好担心大家安全。好，那做那个一根搞定。好，再来了。我比较喜欢两根看多少
比如说这个米花可以不留不用留口多。啊，这个打气器蛮好用的。哦，看到阿苏莎在上面，阿苏莎 ，Hello， 阿苏莎 ，Hello， 阿苏莎 ，Luke，Hello。好多老师看了、啊，好恐怖。哦。老师 ，Hello， 黑江 ，Hello， 黑江，你好，好，哇，好多好朋友啊，对，再来了，嗯，年纪来了，我们不如平常的这个年的方案的，好了，比方说我们平常就这个打结了，对不对？我这边我比较喜欢的，把吹嘴这边这个拉起来 ，OK， just have a new way to tie the balloon here， 好，再去一、二、三 ，you the。The tail of the balloon and the balloon to twist here to make clothes, color. 对，完，破掉，再打结。好，打结，卡定。好，把它弄圆一点点。好、，Hello Ernest， 我看 Ernest 在线上了。哦，好的 ，Ernest 好像在英国。英国对、哦。英国应该是，好像是早上吧。英国时间，嗯，应该是早上，就搞不清楚其实。对，哎，好多朋友都我都不知道他什么时间来的，有些在香港，有些在英国的。哦，有人叫你讲点广东话啊？边个叫我广东话？谁啊？讲广东话什么？这个谁啊？广东话的。哦。广东话谁听得懂啊？好，再来啦！真是好。哇哦！不是听说国语的部分比较好玩吗、啊？哦，你说姐夫他来了，嗨，姐夫。对，谁我姐夫啊？哦，可是我搞不清楚，因为他账号我不知道是谁。他没有名字的，不用管他啦。OK， that's the thing。对，好，再来。有什么问题可以线上哦，我都有看到。好厉害的 ，Everybody。没有他，我搞不定这个。我是负责当小秘书来的。那个小秘书好贵啊！哦，好贵是吗？对，好贵。好，最后一个了。嗯。好。最后了，把这个位置呢，跟高高那个球体做成重叠接。OK。In the end of the balloon, just make a pin twist here. Put from here to here the start and the end here.破掉，打结。好，再来了，怎么做了？好，在这个地方。哦、，OK， 怎么样 ？OK， 等一下。好，这个地方，一块两片。OK。First, just we want to make here very soft because we want to make here become two balloon here. 为什么这个样子做出来了？因为就这个强度放两个呢、它会量不准的，不准的。嗯，但是你说，但是，但是呢，有这个数据呢，这个 mark 的，它就可以刚刚好分开两半了。Jeff 说，我等下 ，Jeff says that because you want to make the center of here, if we mark here and here first, can judge where is the middle. The middle is here.这里一般的位置打一个这个字。OK， 有人问说，姐夫，那个160要转了一圈才绑呢，还是直接绑球皮？到这边吗？那个谁会问这边吗？这要怎么绑？这个先、我会先绑球，先转一两圈，再打结，再绑起来。哦，好。他应该听得懂中文的，因为他就中文问的。我中文问的啦。先用。兜一两圈先，再打结嘅位。
咁就唔會甩，因為有機會甩嘅咁樣拉嘅喎。好，再嚟啦，這個兩剛剛好的地方，大概差不多的寬度的，接下，圈過去，一、二，好，搞定。Next， 因為它好圓圓啊，所以它你忘掉它圓圓就好麻煩。嗯，好，再來，圓圓的。Remember that the food bag is soft because the food makes to bubble to bubble here. Make it very soft first. Okay, next one. 原远的，我以为是远远的，应该是软软的。软软。软软的。软软的。好，我明天再跟小孩多练再教。啊，都学中文。应该有进步吧？我，还是你这个广东话进步了。再来远远的。OK， 有同学问说，为什么不一开始这个就先折一半两个泡泡？哦，这个好，因为一开始凑两个泡泡的，这个小小的强度，还可以的。但是拿片我们做那个五米大的，好像一直有这么强的，来不准啊，所以也看不准啊。但是你这个样子就可以刚刚好了。OK， 那个谁，什么 APPMPT？JB 他问为什么一开始一早是 JB 哦、对就是说这个意思是说如果说太长的话你一开始做两个泡泡这样的泡泡就抓不准一样长或者是刚好符合这个长度弄起来是刚好的那你先做好以后呢我抓中间点就比较容易一些抓得也比较准两个泡泡是一样大小对啊还有啊拿片我们去拿个五米大的先锋那个商标吧，对不对？对，我们曾经用那个捕梦网的方法做了一个五米大的 Qualatex 的 logo，Qualatex logo 对。对，我们等一下五米大，对，所以那么大的话，你要做这种泡泡，先做好两个泡泡，会不好量这个尺寸。对，还有一个好重要重点呢，因为我这个强度都准了吧，水来帮我抬行的，因为那个晚上我们三个人一起做那个园区里面的。因为你一个人量就准了，另外拿两个量不可能准的，所以那你刚好好多人可以帮我，还行，还行，所以 OK 了吗？那个谁，好，好，他们看。哦，德瑞问说他要听广东话，德瑞，你德瑞吧，广东话吗？德瑞要听广东话，广东话慢就好了。OK， 有人说明白了 ，OK， no problem。好，再来啦，这个，开，刚刚一样啦，煮起来的样子。哦，怎么样？发现大家都非常非常的，那个帮忙，有人问问题，有人也帮忙回答问题的。哦，有些。Very thank you。听经文文，听文文，好多靓鬼小姐妹。OK， 有人问说，看一下这用英文。最后一个啦 ，Kim Macaster 问说 ，Why didn't the whole loop？Get balloons， 然后为什么这个全部不全部那个都摆满气球？哦，你刚刚没有听啦，这个是 moon。Because Hello King， because we want to shape make a moon shape. So if you want to make the hole, it's okay, no problem. We demo how to make a moon shape, right? So you can, of course, you can use the whole circle, no problem. 对 ，OK， 行。再来啊！好，左圈一圈，两圈，还有这个米巴呢 ？OK， 有人说视讯有点模糊，那模糊的话 是网络的关系吗？是，不知道，看看好像不清楚。这问题的，我们也搞不定啊，搞不定啊，这个。好吧，好，应该好像好一点点了。OK， 好，再来啊，这个米巴不要了。打尖，好，我慢慢的营救已经跑出来了，好，再来。好，跟刚刚一样啊，
通过一样呢，这边好，一百的。就是都一样的流程嘛 ，the same procedure 不变。对，但是越来越缩往越缩。对，因为它会成绩也在慢慢变小。嗯，对，你真的可以试试看买一个真的，但我真的有真的买一个真的，真的不。So we to buy a real Dreamcatcher and they will teach how you back the Dreamcatcher, right?And you can find many many videos on YouTube to teach you how to make a Dreamcatcher right? Yeah, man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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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video on YouTube to teach you how to make a Dreamcatcher. I'm going to go to the next one. 好，再来了。你做这个好快呀！对啊，你今年去不去 WBC 比啊？我吗？对啊，我去布置的。对啊。那你要花钱请我去帮你当你的。你不要这么想好不好啊？我要花好多钱请你的。我们的青春都在这里了。对啊，好，广告一下 WBC 明年2021，对，大家要来。在哪里的？在美国啊，都以美国啦。Orlando。对，希望美国不要太疫情太恐怖啊。现在就是可以说不准啊，这个。对啊，大家这个安全啊，戴口罩了。是哦。对。哦，再来剪掉。刚才已经跑到他的月亮以后再来一个小了。做这个，哦，哪边做过五米带的？我们那个在台湾呢，做多少时间？我们那个花比较多的时间是在吊挂的。对对，做出来就两三个小时。所以我们三四个人一起做。对，我们做了 ，we have made a five meter wide Dreamcatcher in Taiwan last year, right? We have photo show you later. Okay. 哎呦，那个好快啊！ Yeah. 对，一波就好，刚刚好。对啊，有问题啊！所以我现在在看，有人都帮我们回答了。有些不是英文，我也看不懂啊。再来好了，好简单的，只是重复、重复再重复，就是那相同的事情，蛮无聊的。谢谢了。啊，香港嘅朋友，即系我学生睇唔睇到啦，因为我嘅国语就系咁欢乐嘅代表。系啊，咁啊，希望我喺台湾大家有机会，香港嘅朋友都健健康康啦。而家，好，再来啦，差唔多。哦，那个谁说喝啤酒会折得比较快？不行啊，今天不行喝啊，不行啊，下班才能喝。下班了，吹一吹啊。不知道是谁啊？老林要名字不行啊。
头这些水啊。大家都帮忙在解释在做什么。哦，谢谢大家，谢谢大家 ，Thank you very much。还有多少时间？我们还有30分钟，这时间我差不多了。Only any question you can send message in the chat and we will try to solve your problem.这里的差不多都最后两三个了，有一个问题跑出来，因为这个太小了，你开不可能不行的，所以我们这边真的会先开两个，两个泡泡圈进去。OK， 小心做，你看这个。OK， just say that because it gets smaller and smaller, this is too hard to make a soft bubble here to separate two bubbles. So Jeff.It's too small. Just make two bubbles here first, okay? Make the two bubbles first to make the... You can have two bubbles here to link a new balloon here. Okay. Whoa, we're 超过1000个人看这影片了。Over 1,000 people here. Hello, 1,000 people. 谁呀？我已经超过1000个人在线上看影片了。哦，走不进了。我们可以当网红了吗？不行啊，不行啊！现在香港的数字破金的，付钱的。哦，要付钱的，网红要付钱哦。不行啊！我现在根本看到不行了吧。哦。OK。有人问为什么要用160不要160？哦，因为这个温度啊。好影响它的形状的，我怎么说呢？这是25公分的，你用260呢，它变得25公分是什么意思？是25公分的， okay. 你用260呢，这一个米相高，但是肚子里面已经太粗了，变不了多少，真的。你要宽一点，比方说这个是38公分的，30公分长度呢，它变起来会比较好看一点，对呀、啊，350更宽的，不然它最里面的会变得太小了。Okay, so just say that because this block group is small than this one, so you use 1 cc³, and if you use 2 cc, here maybe it's okay, but here it's too small to make a bubble here. Oh, 阿平就说你讲的都是讲广东话，阿平说的什么？阿婷说：“你都是讲广东话哦，你听得懂就行了。Oh, 你听不听得明我讲广东话？你懂啊？试试看吧，我怕他听不懂啊。我说的国语不是好标准的吗？他都听得懂啊。有多厉害啊！你都好标准啊，不行吗？我去买这期的，大家都听得懂的。”最后呢，好多人帮忙回答，因为你用比较小的乌拉，全都帮忙回答。回答，我们看一下，全部大家都懂的，快说。最后了，里边呢？最后了，变小的时候，我们只用一个就好了，这个样子一个就好了。But it's too small, so let's only make one bubble here. One bubble. Oh, 有人问你，这个框可不可以用气球做啊？谁用气球做了？
应该是不行的，因为太软了。对，因为它太软了，变成一个弯弯的，不能用技巧，它变成系起来嘛，应该是不行的。如果说你觉得这个呼啦圈啊质量不好看 ，maybe 你可以用球皮把它包住，或者是说，等一下让你们看那个我们之前作品，我们用圆球做够大的话，圆球绕一圈这样子也行。我有些开起来的，但是就开起来的变化太多了。等一下我会看相片，会看得到的。结果说好了，用这个圆圈，你可以用不同的材料，或者用这个透明的水果的，它反应好简单的。刚刚有一个，我原受不了你讲国语，叫你一起讲广东话比较好。我都讲广东话了，我是广东话好了，你都听不，为什么都大家听不懂的？台湾的朋友听得懂，香港的朋友听不懂，不丢脸。台湾朋友听得懂的海参柚。在那边告诉我台湾的朋友听得懂的，可以留言吗？谢谢你，真的谢谢你留言，台湾的朋友。不然香港的朋友之后都笑我了。去拍那些做些太旧的拍照的影展的，还有对，好蛮好看的。还有我都刚刚都忘掉了。刚做出来的时间呢，刚阿刚做出来的时候，可能有点不平的，皮肤是有点不平的，这个有点不平的，有可能的。Sometimes you finish in not in the same 怎么说呢？不平怎么讲 ？Flat， 对。Something like this, not the same. Okay, sounds here or just like here. 走，不用害怕的。No worry. 对，你放个两个手指，它变小一点点，它好漂亮的。Maybe 2 hours later, the bubble become smaller, get very very tight. Okay. 好，肚子里有没有什么不明白的 ？OK 吗 ？OK， 大家都明白。所以月亮的行不行？应该就出来了，好了，好，我看一下，哦，听得懂都已经在线上了，都看得懂线上，看不懂那边。OK， 好，那再做多一点，也多少钱呢？我们还有20分钟，20分钟，差不多，刚刚好。啊，刚刚有人说把这个掉，还是调皮。OK， 有人问说双数偶数的问题，那个叔叔有帮我们回答。It's even or not even is OK because of the moon shape, right? Moon shape 有一定要是几个吗？这个？等一下我有上述的玩意缝起来的，它做出来的比较不像不不摸的。这个是这个是有一个位置地方的，比方说大家讲的是，可能看这里，刚好在这里，好，这个是刚好没有连出来的，所以它刚好就是这个样子跑过去，就刚刚好就变成有点螺旋的。This is not even, the knot is not even, so.Here is open, not closed. Here will be open. So you like, will not get a complete curls you capture like this. Oh, 我先拿那个铲子。OK. 锵锵，锵锵。好，这个就是，对，这个就是高速的旋棍档的分起来的。What is the whole hula hoop
ear, not this is open, right? It's the whole loop. 它柱子就露出来了，会比较好看，但是它比较不像布幕网。 It looks looks better, but it not look like a dream capture. 它会比较像那个曼陀罗，不知怎么说。曼陀罗。对，那个佛中高的很快。然后现在有人告诉我们曼陀罗是什么东西吗？那个很复杂的对称的。好，等一下也许有人告诉我了什么是曼陀罗。对。曼陀罗有点难。对，我真的不知道怎么讲。有谁知道什么是曼陀罗吗？对。 OK。 所以你对称的是变成这个样子的，不会跟这个一样的是有点螺旋的。 OK, you can, it's even, right? Even, and not even. We'll open here. Yeah, yeah. 对，刚刚看不到整个。应该，等一下，等一下，拿下来也好了。 OK, 可以，我们最后拿下来给大家看看。对。网络上有好多不同的这些。 相片啊，诸方可以看得到的。You can, you can find very different dream capture on internet. 系啦，我做气球咧比较喜欢咧，在气球外边又找一些新的想法回来的。Just like to find very new ideas from not balloons, other things to make by balloons. 你帮我直接拿那个你的那个，给大家看。好，看一看。 那个，这个图等一下，好。因为是live直播，等一下他找一下答案，一下他冻结了。啊，糟糕啦！好，行啊，好，这个是我在 WBC 比赛的作文，这个。OK， 看得到吗？ 我等一下，那个 this， 我们有那个，对，等一下，停，好，停，好，还有了，这个是不同的，这个是上海的作文。 Jeff made this in Shanghai. 对，伊藤说他是2017 WBC 的作品，答对了。OK， 对，中间有形状在中间的，对，有爱心的形状的。等一下，我会告诉大家怎么把这个做出来的。Jeff will tell you how to make shape inside here. 还有这个，这个都是flamingo的。 可能在 WBC 会用到的，哦，你偷偷透露了，剧透了，可能那时候是可能还在想，在想，对，好了，对，只是作文呢，啊，咱就最重要的没有讲出来，这个是，好，这个，最重要的，我们这次来啊，Last year高雄台湾。 It's a 5 meter wide, Qualatex meter cube. Okay, 不管是网络的速度呢，还是后台的不懂，没关系。好了，这边，OK. Someone says it's not very clear. Maybe we can share the photos later, right? Okay. Maybe, maybe later Jeff will upload this. 在脸书吗？还是怎么样去学习？先慢慢看，看你那边想放到哪边。Okay, we will share this materials, this photos later. If you want, you can share this. 好，我做这个想法呢，比方说，在网络上有看到好多已经做过的作品了，但是我还是喜欢比较想不同的出来的，怎么办呢？ 那个，这个是用手绘的就好了。
这个是 Jeff 用手画的哈。对，这个是电脑小画，用电脑的小画家。对，这一半是小画家。对不起，我真的是笨笨的。李峰说：“中间有点不同的，我还想一想这个样子的，怎么连起来会比较好看的就行了。”李峰说：“你刚刚有看到爱心的，怎么连起来就是这个样子的爱心？”哈，不不 ，Yes， 又看不到在干嘛。It's a heart shape, right? Heart shape. Okay, heart shape. 再来啦，这个 star. Okay, star shape. 你可以现在这边选好你的不同点的点，再慢慢做出来就好了。You can find the point. 你是说希望他们先在里面找出连接的点 ？Okay. 对。Just this. 哎，看得到吗？Just say like you can find a point, the connect point here first, and you can use this photo to make the Dreamcatcher like this. Okay? The green dot and the red dot connect it together. Okay? Okay, 好。还有什么问题吗？行吗？好，再来了。OK， 有人问说要有多少个点才够 ？How many node you have to design？ 这不是8个点吗？这个？他是问说我要怎么决定要？对，决定多少点呢？你先第一个先想一想，就是你这个宽度，这个。你的宽度是多少？因为你我刚刚有说了，太短了，这个宽度不好看了，太粗的形象不行。就比方说，你好小的用10行，而且好紧的用30就不行了。So just say that, how many knots depends on the width. If your width is too short, it's not easy to make from very cloudy. If it's too big, maybe you make very too.So not easy to make like a dream catcher. 太大就不像不。对对对对对对对。OK， 好。还有好多不同的想法，你可以看到的。等一下我拿出来给大家看看。有问怎么做星形的？星形的哦。星形的，它是。它是不？哦，刚刚那个图你看到吗？他可能不太懂那种。哦。应该是要拿那个，做好的比较容易看得懂。等一下。阿叔，这个阿叔，好，读懂了，等下。哦，中间是用什么材料？哦，那是铝条。OK， 好，那行了。Outside， 他说外面不用呼啦圈，可以用，还可以用什么代替？铝条、水管。什么样型啊？我家里全部都是用呼啦圈就好了。OK， can use many different materials like hula loop, or tube, or aluminum bar. It's okay. And inside the heart shape, just make from made by aluminum bar, right? Yes. Aluminum bar. Yes, you can make the shape first, like heart first. 怎么做这个好看呢？再找我开发前就行了。Okay, you want no more? You can even just teach you. Okay. Okay. Okay, next. Okay. 没关系，继续我找，我看有没有问题。没问题，没问题的，我们先拿了个星星。有人把那个脸书公开，大家可以上去看。Okay, the one, this one? 对。这个是想法是一样的。都是用铝条哦，这个就是小时候这些铝条来的，这个不是呼啦圈来的。哦，你是放 aluminum bar。对。还有啦，做成一个这个是路过性的样子的，你看到那个 starship， 就是 starship 来的。都是重点是这个绑，这个重点你绑上去要不然 twist 就好了，不然好容易破掉。好，还有一个。
最重要了，这个时候麻烦了。张张，那么你给你个好看。OK， 比较好看。行行行，牛皮多少钱？五块钱。搞错了，给你个好看。我们要转来转去。对，这个是在想的是，两面不同的对象的触发得来的，结果跟那边有一点点不同，是因为这个是从这边做出来，再从这边做出来，中间再连下去的。Okay, this is different, different from this because you make this from here to here and here to here, from two sides to center. 嗯，对，所以这个想法呢，也可以做这个大视频，或者我们可以这个样子拍照。那个 photo frame. Yes. Okay. 好了，就这个想法再可以多加一点，这个合理的，比如这个树的苹果的。Yeah, you can.Many different details to make it more perfect like this.